个飞机竟然要半小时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长荣的班机就被旅客投诉了，旅客说登机门的钥匙不见了，开不了门。不过长荣事后是澄清说，是松山机场的登机门故障了。觉得蛮扯的，他先是说那个钥匙找不到了。刚下飞机，旅客直呼实在太扯，因为长荣班机从上海虹桥飞到松山，明明已经抵达机场，旅客却在飞机上等了半小时才能下飞机。他就广播说候机室的门锁了，钥匙找不到，所以就说请我们在飞机上等。他说找不到钥匙，哪有这种事情会发生？那你们等了多久？半个小时以上。旅客指出，班机在6月1号晚间9点半抵达松山机场5号登机门，空服员表示找不到登机门钥匙，没办法开门。9点40分，机上广播要换登机门，但是55分又变卦，说找到钥匙了，要用原来的门，一直拖到10点以后，旅客才下飞机，耽误至少半小时。How do you lose the key to a door?不过长荣表示，并非钥匙不见，而是松山机场5号登机门本身故障，后来请机场维修员才顺利把门打开，造成旅客不便，耽误时间。长荣其实也是受害者。中央新闻张浩凡、林小凡台北报道。